今天是2023年11月18日，星期六。昨日，周深亮相星愿中国首映礼，而与周深走红毯的相关话题也登上了热搜榜。周深不仅收获了高话题度，而且还现场演唱了《疯狂动物城》《海洋奇缘》《冰雪奇缘》三首迪士尼英文主题曲，实在是太好听了。话题周深连唱三首迪士尼英文主题曲，也在网络上引发了高话题度。更有意思的是，周深在首映礼上的现场还表示，接到迪士尼的邀请非常开心，在接到为心愿献唱的工作时候，感受到自己的工作已经离人类越来越远，而且觉得这首歌曲非常特别，特别到有一种很不是人的感觉。紧接着，周深在自己的微博上发布了动态，预告了11月20日将会听到许愿星之歌 I'm Star， 以及11月24日就可以看到电影心愿了，一起期待一下周深的这首高难度之歌吧。说到周深的歌曲，最新一期的马来西亚红人音乐流行榜也公布了，周深的新歌《繁花》依旧上榜第三周，连续拿下周榜第二的好成绩，恭喜。而在腾讯音乐有你榜的实时榜中，周深的歌曲《我已渺小爱你》依旧把持着第一名的位置，期待能够坚持到最后，海内外的小伙伴们继续支持一下吧。最后，今晚八点将会迎来《奔跑吧生态篇》的首播，第一期主打环滇池生态问答竞赛，嘉宾当中有已经提前知道所有答案的隐藏笨鸟，不知道他们是否能够成功找出来呢？这个桥段有点像捉卧底的感觉，你是否期待呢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精彩更新。